红袍，盐水号红袍，神明啊，关圣帝君啊，郭长安将军啊，哦，妈祖千里眼，当天顺风有将军府的土地公哦嘞，雷将军。我住了。有没有放风炮？没有，我放那天，那天是礼拜六，那个。日月禅寺哈，盐水的日月禅寺，这刚好在赏花灯的地方。